这边是大雪山的小神木啊，这边小神木啊，大概从之前的一个观测啊，学者的测量，大概是1000年的树龄，有1000年的树龄啊。各位可以看得到，这个1000年的树龄非常的高大啊。虽然它是小神木啊，这个是它跟我们有1000年相约的约定啊，在这边见面。那当然，这个是各小区的非常伟大的一个树木啊。那因为我们也在不断的进步啦，后来学者利用这个钻取木心，钻过去，直线钻过去，然后把木心取出来，看它里面的年轮啊，还有 DNA 的鉴定。那现在的学者他依这样的技术来判定，这边是由3颗的红块，注意哦，是3颗，不是1颗哦，是由3颗的红块所组成的，等于是说3颗并在一起，长成这样一棵小神木啊，很厉害啊。那这3颗里面呢，学者取最大的那一颗为标准，它的年龄计算出来有1160岁，1160岁这比原来预估的1000岁，其实我的感觉啦，虽然差了160岁，但是前后这个技术的，我觉得并没有差异很大啦，没有差异很大，因为总是人家研究的方法都有一些依据，那差异没有很大，我的认定。但是呢，因为有 DNA 的辅助，它是研究出来这边是有3颗并在一起，是台湾红块，台湾红块有3颗并在一起，那成就这棵小神木啊，真的很棒哦！来这边享受森林浴这是我第2次来这边的，每次来都觉得很舒服啊。